受到武汉肺炎的冲击，和嘉义观光车坐车的人含往年相比较是减少真多，尤其是前往阿里山的乘客是落个较侪，所以嘉义观光车处为处是特别来加强着公车的消毒，希望当提供予游客一个安心坐车的环境。阿里山花季为三月十号开始到四月十号结束，目前阿里山的樱花已经陆续开放。往年花季之前，嘉义观光车往返阿里山的班次会当讲班班客满，有当时啊还阁会增加车次。但是今年游客明显减少，你嘉义观光车每天有14车次来回高铁嘉义站、甲阿里山深南游乐区。较早农历过年到花季时段，平均每班乘坐人数超过30人，今年只剩20多人。整体来讲，武汉肺炎发生至今，搭坐嘉义观光车的旅客比往年平均减了20%，往返阿里山乘坐人数落上多。跨局处的防疫会议里面，我特别交代所有的局处所负责的一些空间都应该去做相关的防疫工作。那比如说图书馆，那或者是有关于社会局所负责的督导的活动中心，那或者是有一些公庙都应该提醒应该用漂白水那去做游客或者是香客或者是读书的人容易去接触到的一些公共空间的点都应该用做相关的消毒的工作。那今天特别来检查整个这个公车处那这样的大众运输里面那有没有特别去做相关的处理。那我想他们已经把为了让乘客安心已经把公车处该做的事情包括所做的事情都张贴得非常明显跟大家讲我们做了哪些事。那整个司机出车都有一些检查表，那因应于疫情又特别多加了三个项目，那比如说有没有消毒，那车上有没有放75%的酒精。那我想这样的一个检查表就是落实整个的防疫。那所以我想不管任何的一个公共空间只要涉及到公共空间，涉及到有可能不特定人士有可能去接触的地方，那或者是可能变成传染源的，那我想都应该去做相关的消毒工作。欢迎温正良今仔日到公车处视察，了解公车消毒流程。以后有民众搭坐公车时，如果有感冒症状，或者是身体不爽快，请立即挂上口罩，务必做好个人的防范措施，保护家己也保护他人。新新闻将来是嘉义县蔡康报道。旺 TV 行动客服全新登场喽！现在只要下载旺 TV 行动客服 APP， 并登入您的收视户资料，就可以马上查询电子账单、发票及直播频道等。行动账单客服服务，让您带着走，一次满足所有需求。旺 TV 行动客服最聪明，请快去下载哦！旺 TV 数位电视。